前，公证无私可答听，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如初，消灾消劫除大道尊，修身奉法不是立功勋。八八圣是圣贤起，佛圣先真八是非。德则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者，五步三朝开妙玄，命生下凡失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红云到现春，青红运已运极阴，阳光普照照道德阳，万邦贤养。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养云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云子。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以及杯，莲花座上会安持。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几人行事我一安。归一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。学治中庸病，心诚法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灾万象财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今谁无错？过物坦感，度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工匠，功骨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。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业不缠。念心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分力争。诵此佛经，无慧双真藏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功名临禄得平安。诵得真经文，有事化危机，多为护念，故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因，病殃得安愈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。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原理，了却人生十生路。济公活佛缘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却饱耳，却足邪
消灭，真诚诵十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保佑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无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无佛是故所。在空三空四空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二遍。即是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法化大千，真经印印出，灾消解解除大道尊，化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祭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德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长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贫僧下凡施天然。中途有缘分，既往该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吟，阳光普照到德阳，万方咸雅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云山如来尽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女子离苦轮。二六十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。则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波彼岸。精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托古之，学至中庸一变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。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毕生行道内外功，一正是引天下通，五经谁无错，过物暂改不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涛，士农工无功夫，士农即功夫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托古轮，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地增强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，福禄前缘恩真恩地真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此活佛经，功名名禄得平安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庇殃，庇殃得安。全经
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生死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却保耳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故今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延。奉请南无大悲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无佛十个手。在空转空，四空空，六空七空，八空九空，十个手。恭送弥勒救真经，佛说弥勒救经，弥勒下士不悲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唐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坚贞收元挂神袍，等待十字点神印，云雷震开护旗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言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周元显化在武东，展碑两极连中树，元彻在中央，桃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四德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一记心常持念，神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高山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五神通，满天星斗下士，观夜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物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。锦鲤三十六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经典弘法显神通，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祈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神，助其诸恶化甲。他救猿人香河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主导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住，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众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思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
南无净遍涅盖满，阿弥陀陀佛。佛，是空，空在空，在空是空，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个数。爱香亲。欲知道传闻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。功转成。功转成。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祖先。回向于祖先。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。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。圣旨昭格采纳，圣旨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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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晚安，晚安，谢谢国瑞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，一起回向。那也谢谢各位前贤们帮后学准备了这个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因为后学还没有读过这个济公活佛救世真经。多前贤帮忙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哦，很优秀，前贤晚安。哦，感恩啊。大老师晚安。哦，很优秀，前贤啊，晚安，晚安，组长。晚安。晚安，副领的，副领的晚安。哦，感谢前贤慈悲啊。感恩啊，感恩副前贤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的。啊，大家晚安。啊，各位讲堂师，各位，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堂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